很想跟费宝们分享我现在的喜悦，但是没办法。而且你今天话超少的，因为他在那边狂吃，他完全没有给我停下来。Hello， 大家好，我是厨房费宝史莱克。今天要跟费宝们分享的呢是猪五花寿喜烧与荞麦面。为什么会这么突然推出一个听起来好像日本的平凡家常菜？事情是这样子的，我前2个礼拜呢去东京听 Billie Eilish 的演唱会哦，金匠后天马上被圈粉。但重点就是呢，我在饭店附近找到一间那一种社区型的荞麦面店。荞麦面店，那一般荞麦面通常都是配个醋汁嘛，或是带酸的酱油，吃冰的吃冷的。我那天在他店里面点了一盘冰的荞麦面，然后他旁边送上一碗热乎乎的猪五花寿喜烧。热的寿喜烧，寿喜烧的那个是它调味的风格啦。冰冰的荞麦面吃起来非常 Q 弹，对上一个热乎乎的酱汁，我觉得在嘴巴里面带给我的那个美食冲击跟那个强烈的对比，我愿称之它为平民美食界的爱马仕，平民美食界的最强联名，冰火美食尬在一起。这道菜在家里也非常好做，材料也很好取得。我希望大家融会贯通这个，大家懂冰火吧？不懂的可以自己 Google 一下。那是不是讲完了？马上开始做。我怕只有荞麦面跟寿喜烧吃起来不够过瘾，所以我另外再教大家一个我觉得很适合在家里做的日式的浅渍白菜哦。你喜欢的话，你也可以换成用高丽菜来做。那我们先把它切成小块，梗的话可以切的小一点点，叶子的话你可以用剥的，或是大片大片的都没关系。这个白菜啊，我一口气稍微多做一点，反正你腌好可以放在冰箱里面1-2个礼拜都没问题哦。那一开始呢，我们要先抓一点盐巴，把它的水分给它吸出来，也顺便杀青一下，去掉那个生的叶菜本身的那个草味跟土味哦。那这个盐巴的量啊，说很随性的原因是，如果你不够咸的话，你可以后补。然后如果你真的不小心加太多，那吃起来太咸的话，你可以用那个饮用水给它把它冲掉就好了。这边用娃娃菜也成立。其实也可以哦。如果你怕一整颗白菜买回来吃不完的话，那我们这个放它个10几20分钟，等到它出水了，体积变小了，我们把多的那个液体倒掉之后，再把腌料加进去哦。如果你现在就倒腌料进去的话，它会被稀释掉那个风味。然后另外一边呢，我们的寿喜烧的基底会用到日式的高汤，它的日文叫做达西。台湾可以用网购，或者是你去日本旅行的时候，我其实都会买这一种高汤包，这个就超级方便的。那高汤包一般最常见的牌子，你的最爱就是毛乃奢。毛乃奢。但我这一次其实买了另外一个牌子也很赞，叫做九世福。这个也在很多百货公司或是超市里面都可以找到哦。那如果在台湾比较好取得的，会像是一些罐头类的啊，或者是一些现成的液态的高汤，都是可以用的。那今天因为这道菜非常简单哦，所以我们就花了一点点时间跟大家分享，怎么样在家里用昆布还有柴鱼就能够做出日式的高汤达西哦。这个基底啊，你就是先把昆布泡在清水里面。昆布买回来啊，千万不要洗。很多人会想说，外面不是会白白的、粉粉的，那是它的精华，那个就是昆布贵的地方了哦。你直接泡在冷水里面，时间够的话，我会建议废宝们，你的昆布其实可以泡在冷藏1个晚上。然后我们在煮的时候啊，你就是用中火，这边急不得，因为昆布如果你温度太高，或是你大火滚太久，滚到后面，你有煮过，它有点像，它会咯咯的，所以昆布在煮的时候呢，重点就是温度不要太高。煮完之后，这个昆布还是可以吃的，你可以拿去卤，或者是你把它切片之后，跟你的食材拿去拌炒。那这里呢，我们就先用中火，慢慢的把它给煮滚。另外一边呢，我们准备的是这个新鲜的柴鱼片哦。这柴鱼我放了几天在冷藏，所以它有点氧化，变得比较深。建议废宝们，如果你在买的时候啊，像我都会挑颜色比较粉嫩，甚至带一点点红色的，我觉得是比较新鲜，风味也会比较好。这里呢，我们就煮到水滚了之后，再把我们的柴鱼片丢进来。如果你很勤俭持家的话，你可以小火滚个3-5分钟。那如果你想要它味道是很优雅、很细致的，你丢进去之后就可以熄火。
然后泡它个半个小时左右，让它味道在里面慢慢释放出来。那这个呢已经煮开了，我们就熄火，把它放着，到用之前再滤起来就好了。也真的不要泡到太久，因为它的那个昆布的那个熊熊的东西还是会涌出来。放了一下，它的水分都出来了，你可以挤一下下，或者是比较讲究的话，其实是可以用重物去压它一下，但就是放久一点点就好了。可以再稍微挤一下下，那你可以发现它体积变小了很多了，对不对？然后再提醒一下，如果你这时候试吃真的觉得太咸了，你就用清水快速的过个1、2次哦。这边呢，如果你希望它带甜味的话，其实是可以加一点点糖进去的。但因为我们等一下做的是比较寿喜烧的风味，它的甜度已经蛮高的了，所以这个腌白菜我就没有放甜。然后我有另外准备一点点新鲜的昆布，让它增加一点点鲜味，所以可以稍微剪一些进去腌制。直接干的就如果你家里有昆布盐的话，更适合剪得细一点，等一下可以直接吃啦。或者是你怕麻烦的话，你就大片大片的。等下比较好挑掉。然后另外一边呢，我希望帮它配一点色，切一点红萝卜丝，这也是可加可不加，或者是你可以换成其他你手边有的东西，就把它切成细丝就可以了。放进去之后呢，你把它球给，最好可以放1个晚上让它入味啦。但如果你时间赶，其实你1、2个小时，你觉得它的酸度啊、咸度都有带出来就 OK 了。OK， 这个就这样子。那接下来来处理我们的主角——猪五花寿喜烧。配菜最重要的主角呢，就是我们的洋葱。那因为它会稍微炖个5到10分钟哦，所以你洋葱顺纹切，然后不要切得太细太小，要不然它炖完之后整个都会糊体不见的。一开始呢，先热锅，然后我们先把肉片煎到表面上色给取出来哦。锅子热了之后呢，我们先用大火，这个时候不是要把猪肉煮熟哦，我们是要把表面的焦香给炒出来。这里火力可以大一点哦。差不多都上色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先夹起来咯。我们就用这个猪油来煸我们的蔬菜，一样，一开始可以用大火一点，把它的香气给炒出来。金黄的感觉，差不多快好了。我们把刚刚的猪放回来，然后在加高汤之前呢，你要先放调味料酱汁哦，因为你的酱汁啊，在锅子比较干的状态之下，它比较好把它的香气给烧出来。日本料理一定会用到的就是这个味淋嘛，对不对啊？味淋，如果你很讲究，你要买的时候，你就是要买味淋。如果像我今天买的这个是，它会写味淋风，就是味淋类似。那如果说真的你买不到任何种类的味淋的话，你也是可以省略。那也就是最后的时候补加一点糖进去，加的酱汁我喜欢放着让它小煮个30秒1分钟，把那个酱香味给烧出来。那最后呢，我们就要把高汤给加进来咯。继续用大火把它煮滚之后呢，火力稍微转小，炖个5到10分钟。看你喜欢口感明显一点，你就时间比较短；如果你喜欢它味道比较浓郁，都浓缩了，你就炖到10分钟没关系。一模一样的做法，如果你不要炒那些肉啊、红萝卜，你就炒洋葱跟蒜头。然后你的酱油啊、味淋啊、清酒还有糖多放一点点的话，就是寿喜烧那个锅底，对，火锅锅底的那个酱汁咯。准备上菜之前呢，我们就可以来料理我们的荞麦面呢。那荞麦面这个东西啊，其实是对人体是蛮好的，是比较好的淀粉。对，还有就是膳食纤维比较高，比起白饭呐、或者是白面条那些，如果你是想要饮食控制的人，荞麦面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但是还是要留意哦，如果你刚好最近消化比较不好，或者你肠胃比较敏感的话，那阵子可能就要避开荞麦面。水滚了之后呢，就把荞麦面丢进来。这边呢，你可能会想说，哎，老师啊，你的这个寿喜烧这么稀这么汤，等一下要是怎么沾那个面，让它裹在你的寿把上面？这一题呢，我也有问我们的，有看我们去敦子老师家做菜那一集吗？他说你其实是可以考虑勾芡一下，把它收浓一点的。那我们这边就会勾非常非常薄的芡汁哦。
这边呢，我们起锅前就来把它收浓一下。我自己是很怕它那个煮到结块那一派的，所以呢，我在下太白水之前呢，你看我现在已经熄火了，温度不要让它太高，然后边倒进去边搅拌，然后再开火，最后把它收浓就可以了。那废宝们，我们在勾芡之后啊，你人就要稍微顾着哦。你不要让它自己一直煮下去，可能会变得有点太干了，或者是烧焦了。面起来之后啊，一定要过冰块水哦，这样子你那个荞麦面的 Q 度才会出来。降温之后就赶快滤起来，因为一直泡着它也会吸饱水，到时候它就不好扒那个酱汁的感觉。寿喜烧酱汁的浓稠度也差不多了。起锅之前呢，我们就试吃一下，看咸度还要不要调整。但我觉得可以再稍微加一点点盐巴，因为它现在单吃是 OK 的。可是你要想，你等一下要挂着面条去吃，它的咸味是会被稀释掉的哦，所以可以补一点点盐，然后酱汁调味好，收浓一下，我们就可以盛盘喽。期待期待。いただきます。小的这个酱汁碗啊，拿在手上，然后把你的面条直接沾进去，哇哦，裹一裹。这样好有仪式感。我没想过寿喜烧冰火对，然后配这个面条这么好吃哎。面条就是冰镇过后，它非常的 Q 弹，非常的弹牙，然后泡在这个有点芡汁很滑顺，然后又浓郁酱香的这个寿喜烧里面，在店里面只我一边，然后我们同行3个人。全部人想说这个怎么可能会这么好吃啊？我们去日本旅行过这么多次，怎么没有吃过这一道菜？哇，那个白菜好好吃哦！是不是偏甜的口味对上一个酸口的这个？我还原一下我当天吃到这个套餐的照片，一模一样，它也是配了一个酸咸的白菜，淡淡的麻油香哦。我真的拜托你们做看看好不好？我只能说它3个字，不得了，它真的不得了。很想跟废宝们分享我现在的喜悦，但是没办法。而且你今天话超少的，因为他在那边狂吃，他完全没有给我停下来。最主要的真的就是猪五花，还有那个洋葱，这2个东西就可以让你的那个寿把变得非常有层次。哇，这个肉，这个滑顺的酱汁。我面真的没办法给你哦，我要把它吃掉了。而且有一种美味，就是好吃到你只能给它好吃2个字了。再多的形容词都是多余的，很平民，然后很简单的2个食材组合起来，幸福的程度1到10，我现在给它12。看到这边是不是觉得很想在家里试看看？什么时候我们2个可以一镜到底，直接把一盘扫完？热猪五花寿喜烧与冰的荞麦面，诚挚介绍给废宝们，希望大家会喜欢。那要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还有小铃铛。下礼拜影片见，拜拜。